嘿，你开在荒凉的路上，突然间觉得碰了一下，好像撞到什么东西。你停下车看看后视镜，没东西。怪怪，你下车仔细看看马路，这时你才看到一只黑白相间的大虫子赶着过马路，它形状有点扁，就好像……等等，你刚刚开车压过去，结果它还活着？对，这就是铁锭甲虫。这些坚硬的小家伙拥有惊奇无比的健壮背甲，保护它们不受大伤。就算是全速行驶的汽车，虫子的壳坚硬到能承受很高的压力，而这甲虫的里面又很柔韧，不容易被压扁。就算你想用榔头把针敲进它身体，结果很可能只是断掉的针和硬朗的虫子而已。蟑螂是另一个命很韧的物种，虽然一般的拖鞋是它们最惨的噩梦，它们却能承受疯狂的环境。它们不太怕火，而且能在水下屏息大约40分钟。蟑螂没有水和食物也能撑大约9天，所以就算你把家里能吃的东西都拿走，搬去别的地方一个礼拜，这害虫还是会来迎接你回家。旅程如何？你有帮我们带什么东西吗？虎鹅的名字来自它黑橘相间的纹路，不过它有个超能力，让它能避开天敌蝙蝠。蝙蝠视力衰弱，要用超音波协助找方向，基本上就是对着东西大叫，然后听回音来找路，绕过障碍物以及觅食。虎鹅已经学会听超音波咔嗒声，甚至会发自己的来困惑猎食者。在一项实验中，一只虎鹅和三只蝙蝠被放在黑暗的密闭空间中，这昆虫毫发无伤地离开了，蝙蝠就是找不到它。小小不起眼的墨蝉是活生生的证据，不论人类发明什么都无法击败大自然。这些虫子能跳自己体长100倍的距离，几乎跟跳蚤一样。成虫有弹簧一般的腿，赋予它们这样的特色，但年轻墨蝉的后腿上有个小构造，看起来完全就像齿轮。它们要跳的时候需要让腿彼此同步，齿轮就是这时候派上用场。等年轻的长大不再脱壳，齿轮就不见了，因为不需要了。豌豆芽或许小又不起眼，不过事实上它们可是活生生的太阳能电池。它们以植物为食，似乎也从自己的午餐学会了几招。不像多数生物要从食物中获取类胡萝卜素，免疫系统用得到的黑色素，蚜虫自己生产。植物刚好也是用这个来处理阳光，蚜虫也练就这一招好功夫。它们能直接从太阳获取能量，就算没食物也能过日子，如果有需要的话。你在全世界都看得到，而且有时候会拍打它们，但你不知道自己想摆脱的这生物无比特别。那烦人的家蝇视力和速度感绝佳，它的眼睛看得到周遭的一切360度。不论你有多安静小心，它看得到你拿着那笨拙的捕蝇拍鬼鬼祟祟地过来。哈，又没打到，哈哈。讲到速度感，苍蝇用某种慢动作感受一切，难怪你要打它们的时候这么快就飞走。吃土吧你，人类。蜘蛛恐惧症有吗？如果要有地方躲蜘蛛，那就是一池水了吧。你若面对捕鱼蛛可就不是了，这是一种强健的野兽，尺寸有你手掌大，而且名字可不是意外取的，它最爱的餐点是鱼。这蜘蛛会潜入水中抓猎物，不过它的超能力其实是水上漂，它用脚创造气囊把自己撑起来，才不会淹死。而且当这蜘蛛需要下去，它只要停下来就潜下去了。还有一种你不想乱来的蜘蛛，不是全部吗？是达尔文树皮蛛，这没那么大也没捕鱼的亲戚那么有威胁性，不过它就是喜欢转它的网，而且做的时候全力以赴。树皮蛛以抛蜘蛛丝过河著称，而且科学家还不确定他们怎么做到的。更糟的是，等重看待这个网比钢铁还强25倍，而且也很有弹性，就算它跟绳索一样粗也怎么弯都行。
白蚁是所有木制品的和蚂蚁的痛，若蚂蚁侵入它们的地盘，白蚁会从那恶名昭彰的土墩出洞，过度的环至其人之身。这昆虫基本上是瞎的，但它们的头配有天然的喷嘴，它们会对敌人喷酸，让对方加速落跑。千万别想要把手指放在酸液的路径上，那感觉真的很不舒服。讲到吐口水，就像刚刚，头弹甲虫是故中高手，这虫子的样子已经够有凶了，但它要是觉得受威胁，它会啵一大声，对着敌人喷滚烫的液体。这种虫的肚子里有个腔，为此放着两种物质，在喷洒前混合之后，这些会交互作用，很快就变很烫。如果挡住这甲虫的去路，就算鸟也会有大麻烦，而其他昆虫可是一点机会也没有。寄生蜂是昆虫界的心灵控制者，它们把卵下在其他昆虫体内，尤其是蟑螂，并扭曲它们的意志，这昆虫会变得温和，只会躺着等卵孵出来。孵出来之后，小寄生蜂会取得身体的控制权，让它听命于自己，有点恐怖，我觉得啦。粪金龟没有灵媒的能力，不过它们也不需要，它们是世界上最强的举重选手，它们最爱的句子是点粪成金，没有了。一只粪金龟能搬自己身体1000倍的重量，就像一个人抬起10只大象，这些虫子需要它的同名物质用来吃和产卵。美味，它们彼此间有分，最受欢迎的推粪球的，不过还有挖甬道的和蜗居的。推粪的是会做著名粪球的，挖甬道的会在找到食物的地方挖地道，蜗居的就直接往找到的东西上一坐，哪儿也不去，可称为山丘之王。看到那美丽粉红的花朵了吗？那是兰花，那旁边类似的那个，这是兰花螳螂。这些搞把戏的昆虫把拟态的艺术发挥到极致，它们能躲在光天化日下，就算是眼神锐利的猛禽，常常也辨识不出它们的本色。螳螂一动也不动，等着猎物靠过来，过来之后，这掠食者以惊天之速扑上去。午餐后，螳螂回到原本的位置，等着下一位轻呼的昆虫过来。沙漠蝗虫是许多农作物的祸害，因为它每一次都成千上万，把长在地上的东西全吃掉。一只蝗虫成不了气候，因为它只是长太大的蚱蜢。不过它们通常不会独自旅行，蝗虫常常被拍到在平原上像涡流云般飞行，然后一起降落。那画面蛮正确的，这些大声的昆虫一次能飞几10公里不用休息，而且飞蛮快的。不过蝗虫最不可思议的部分是可以在整个飞行过程中维持相同的速度，不像鸟要仰赖风，蝗虫能调整翅膀，控制它们产生的抬升力，这有助于它们善加运用风，不受风的阻挠。好，换我来跳走了，拜。